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麦氏音响的 YouTube channel。那看到这部影片的时候，应该已经是过年期间了，所以在这边先预祝各位龙年发大财，龙年行大运。好，那上回我们讲到这个 LG 的 CS 展之后，我们这次就来看三星的这次 CS 展的发布影片，它讲了什么东西哦？那其实三星的话，它讲了比较多硬体的新品啦。好，那废话不多说，就直接来看一下。开头的话一样，就是这个三星的 CEO 他出来跟大家讲说，哎，这个在这股 AI 浪潮之下，我们三星也是就是其实投资了 AI 领域很久。那当然今年的厂商其实每个人在开发布会的时候都讲说啊，我们都对 AI 钻研很深啊，其实我们跟 AI 也都是关联的啊，因为整个产业的趋势都整个聚焦在了这个 AI 这个话题上面，就连股票也是任何跟 AI 有关的都涨了好几倍这样子。那当然三星要讲说他们这个其实在十年前就已经有投资在 AI 领域上，所以呢今年他们要推出他们一个专属于他们自己的生成式 AI， 叫做 Samsung Gauss。 那这个其实就是以一个数学家叫高斯的这个名称去做命名的。那这个 AI 其实就跟你之前所听到这个 ChatGPT 一样，它就是生成式的 AI， 那你可以藉由它呢去改善你的一些工作啊、问答啊，去处理一些就是，当然三星目前把它定位成就给内部员工或是去提升他们的一个工作效率啦，所以把它当成一个工具使用，并没有对外开放这样子。那这时候 CEO 讲说AI 在突飞猛进的时候，其实他所谓的这个安全就非常重要，尤其是在一些资讯的安全的保存的上面。但是三星有讲说他们家有一个 Samsung Knox， 这个是其实我稍微看一下，应该是一个软硬体结合的一个算是资安保护的系统哦。那他有讲说这个东西其实三星他们也钻研了很久，就是在 AI 发展的时代，那你要保护好你的资料，所以你要相对应的一些保护的措施。那这个 Samsung Knox 就是他们引以为豪的技术。那当然还讲说就是 AI 除了让这个我们的生活更方便，那它应用到家电上其实是可以让我们的地球更加的环保。假如说它可以针对你的各个家电产品它的使用的那种状况去制定一个，假如说就好像你洗衣机好了，你放了任何的衣物进去，它后面会讲到说它可以侦测说你的衣服的脏污的程度，以及呢你这个衣服的纤维衣物的量，它去设定一个这个洗净的时间，以及这个洗衣精所要投放的量。所以那这样相对来讲，它的用水如果你放衣服没有放那么多，它可以做到一个更省水的概念，那这对地球来讲其实是一件好事哦。好啦，那它的 CEO 做完开场白之后，其实他接着就请他们家的一个年轻的同事出场。那这个年轻的同事其实他是再度的去延续刚刚 CEO 所讲这个资安保护的部分，他就讲说他们的 Samsung Knox 其实他们现在已经进化成一个叫做Samsung Knox 的 Matrix 阵列。 Matrix 在英文里面就叫做阵列的意思哦。我那时候我看一下他这个Knox Matrix 的一个概念，他有点像是说你在这个 Knox 系统里面的每一个物件，它们彼此之间会组成类似像区块链，会像社团一样的网路，然后去保护你的资安。就是如果有人入侵了你其中一个装置的话，那他们会一起去做这种算是我觉得算是验证跟保护。那甚至有必要的时候，他们会把这个被入侵的装置直接剔除在你这个社群网路之外，就是你的资料是不会说，假如说你的手机被入侵啊，你的平板、你的电脑的资料是不会一并泄露出去的这样子。好，那接着呢还要讲说它有一个叫做这个 Knox Vault， 那这也是在讲说，其实这都应该讲整个在讲的比较细节、比较技术的东西啦，所以他们整个展览也没有讲的一个很深，就这种东西应该是要请那种就是资安专家，或者是用各种白话的动画去表现，我觉得底下的听众会比较了解这样子。好，那接着呢第三段就是有一位女生出来来讲环保相关的议题，但我知道大家对于环保是不怎么在意的这样子，但是呢就是还是要讲一下说，像他们现在有时候环保跟这种他们在环保上面布局，这跟商业其实是有息息相关的，因为像现在欧洲啊或美国他们开始要收所谓的碳税，
那你的制程如果不环保的话，其实如果加上你的这个所谓的其实加上你所谓的这个碳税，你制程如果不环保的话，其实加上这个所谓的碳税，你是不一定划算的。所以制程环保，这也是在商业上的一个优先布局。那当然，这个女生讲说，他们自家的这个 SmartThing App， 他们的 APP 现在可以跟特斯拉的一个叫做Powerwall， 其实特斯拉有出一个算是电池，但是呢，它可以搭配他们整个太阳能板布置起来，就成为一个你可以想成你白天可以充各种再生能源，把充到这个 Powerwall 里面，那你晚上的时候或其他时间就把它拿出来取用这样子。他们说三星的 SmartThing App 可以跟这个 Powerwall 特斯拉电池去做合作，假如说今天天气预报说暴风雨要来了，那它就可以针对这个 Powerwall 先去做储能，那在暴风雨来的时候，你家停电的时候，它就可以针对你的整个状况去做供电。那同时呢，它有讲说，它在这种缺电的时候，它能设置这种节能模式，就是控制你的一些空调啊，控制你的一些这种热水机的一个操作，那它的让你在这段时间还是有电可以用的。但坦白说，这个 Powerwall 目前我看台湾好像也开卖了。一颗特斯拉电池，如果单纯电池的话，将近要30万台币吧。那它周边的配件，还有那种太阳能充电板，整个弄下来要50-60万，我记得要。那这个东西，其实它在外国，可能在美国会比较流行。为什么？因为在美国，所谓它的尖峰时刻的电价跟离峰时刻的电价的差距是很大的，所以也许他们有的人会想要在这个就是你在离峰的时候去储电。那你在尖峰的时刻呢，去用这个电池的电，那相对来讲花费就比较省一些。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在台湾的话，其实你可能用不太到，但它就是讲说还有这样的一个功能。那接着他讲说，在永续经营的方面呢，他们现在开始有这种在欧洲或美国某些地方开始实施这个整新二手机的一个贩卖，就是。他把，假如说你看那种，不是说常常有那种手机估价回收嘛，就是像一些现在购物网站啊、Momo 啊，或者是什么虾皮，他们都有这种服务嘛。那在未来，也许在台湾，大家就可以这个回收手机，他们在整新之后用很便宜的价格卖出去，给有一些人，他基本上只需要用到，假如说就打打电话啊，然后简单的操作。那对这些人来讲，他不用再买新的一个手机，也不会造成所谓的电子垃圾。那接着呢？他们三星还有一些计划，就是说把假如旧的一些电视电器啊送到非洲，因为可能对你来讲这些东西是垃圾，但是对非洲的小朋友来讲，这些东西是就是非常堪用，而且也是非常新奇、非常先进的这样子。所以就是他们有这样的一个永续的计划。好，另外讲说就是科技可以帮助人更多嘛，所以他现在讲说三星的基本上的。各式的家电都希望有一个自动开门的一个设计，那甚至呢，它还有一些电，你在讲电话的时候，它帮你自动生成字幕，以及呢，这个电视它有自动的这个字幕转成语音的功能。那这个就是，假如说你有些手脚不方便的时候，这种贴心的功能会帮忙许多的。然后甚至呢，他们还说的，他们还有一个专为电视所制作一个模式，叫做 Reluminal。它是专门为一个视觉障碍者所设计的，就实际上它那个演示效果有点像是把你所有物体的边框跟细条、线条、边框跟线条都再去做加强。为什么？因为视觉障碍的人他在看一般的画面的时候，他觉得其实物体来讲都会模糊不清，但这时候你去加强线条，他们看起来就会基本上就是他也看得清你现在目前画面是什么东西这样子。所以三星，我觉得这个算是蛮难得，就是说这个。Reluminal 这种模式，其实它三星是大可以不用去做的，因为你想想看，有视觉障碍的人占一般的这种电视消费族群里面有多少？那三星做这个事情，坦白讲，完全是赔钱的。但他们身为一个企业，他们觉得，这是一种科技发展，是要给人们带来更便利的生活，也是照顾那些不方便的人，所以他们去发明这个 Reluminal 的模式，我觉得这个是蛮好的。好。那接着呢，就是一位男生来介绍今年的新的一个硬体的发布。首先呢，隔壁的 LG 家推出了透明的 OLED， 那三星呢这边自然也推出了透明的 Micro LED 电视来作为对抗。就是你可以看到两个，一个是
OLED 阵营，一个是 Micro LED 的阵营，都是在各自互别苗头这样。那接下来呢，他讲说新的一个旗舰的电视晶片，那是 就是叫做NQ8 第三代。哦，三星他们那个晶片都取得非常难记这样。那在2024年的一个旗舰电视上，他们都会配备这个最新的 AI 晶片。那他要讲说，相比前一代来讲，它是8倍的更快的速度了。所以在尤其是在把 4K 或 Full HD 内容升频成 8K 的这个素材，以及呢在这个补帧的项目之下，这个新的晶片会有更大的优势哦。那大家要知道说，其实 4K 升频或那种 8K 升频啊，这种如果今天它是即时的升频的话，这个运算量有多恐怖，然后以及现在这个AI 升频的效果有多好。其实我可以拿一小段素材，就这边暂停一下，我就把一小段的素材借由这个 AI 升频，但是我是后置的方式给大家看一下，说目前来讲，4K 升频的一个效果，或者这种生化素的效果，可以做到一个多夸张的程度。那我们就让大家稍微来看一下。好，那我们刚刚看完这个 4K 升频的一个效果之后，就我觉得是这种科技的发展未来是让人越来越期待啦。就你录制的时候，也许像年代久远的这种影像素材，一定画质都是不高的，但藉由 AI 的升频，你可以看到一个非常清晰的画面。好，那另外讲说它新的一个 AI 晶片，对于说电视当中的人声对话声能够再去做加强，所以你不管是看电影看新闻，你可以得到一个更好的人声。好，那接着呢，我觉得算是一个又一个非常大的重点，在于说他们要发表一款新的8K 的这个超短焦投影机，同时呢，这台还是一个世界上首台有着无线传输 8K 的一台 8K 超短焦投影机哦。那当然，它在它的一个简报画面里面，我们看到这个投影机是在跟一般的超短焦不一样哦，一般的超短焦是放在这个电视柜放在底下，它的这个投影机它是把它整个锁在墙上的，往下打的。那同时它又说有无线传输的技术，所以我在想，也许它的这个做法会像现行的这种三星电视的美型集线器一样，就是投影机到这个 HDMI 接口的部分，它把它拆开来，那中间彼此是无线的，所以你在连接设备上，因为以前的投影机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就在于说你，而且它现在做到天花板上面了嘛，你想想看，如果今天你要接一个 MOD， 你要接到天花板，你就要拉线，所以你装潢好的人就是你不管有没有要做装潢哦，你要去拉这个讯号线。我跟大家讲，现在长米数的 HDMI 光纤线是非常贵的，你都是几千块以上起跳，而且如果你要接四个 HDMI 设备，你就是要接四条，所以这样子弄起来就是整个装潢，第一个要花费很多钱，第二个就是你整个装潢很麻烦，这样子就线要走很长，那万一线断掉了，那是很不好更换的。所以三星他们应该是想到了这一点，所以做出了这个无线的传输。那这听起来非常的黑科技，就期待他之后如果进来台湾的话，我们一样麦氏音响第一时间帮大家来做开箱。这样好，那接着呢，他要讲说一个新的喇叭叫做 Music Frame， 叫做有点像音乐画框吧。那中文翻译不知道叫什么，等到时候上市就知道。他要讲说，其实你把它当成一个蓝牙或 WiFi 喇叭，但是呢，它这有着一个画框，然后看起来是可以更换的。那他要讲说，这个画框喇叭呢，是可以跟他们家的这个 soundbar 和他们家的电视，像三星不是有一个技术叫魔幻音场嘛，就是电视跟这个soundbar 可以做连线，一起发声。那甚至它的soundbar跟这个电视是可以无线用 WiFi 连接的。那他现在讲说这个 Music Frame 可以融入到你这个整个魔幻音场的阵列当中，就是以后你的电视、你的三星电视、你的三星soundbar 再加上这个 Music Frame， 或甚至去搭配你的三星的这个后环绕喇叭，它就可以组成一个多声道的系统。那我觉得让人期待的是，你说现在有两颗后环绕喇叭已经不稀奇了啦。那如果这个三星的这个画框喇叭，它是可以去增加这个环绕的系统，或甚至它可以去取代原有的环绕，那你在这个所谓的居家音响的摆设上，我觉得也就更有设计感，
然后加上它这个画框喇叭，我希望它的音质是可以做的比一般的这种环绕喇叭做的更好的，所以它可以让你整个音效来讲是更加提升。好，那他接着还要讲说这个三星他有推出了一个智慧的管教叫做 Body， 就是有一个有点像小黄球，然后同时他还有这个投影机的功能，然后我觉得这个造型呢其实有点像是致敬，如果有看过那种钢弹的朋友们就会觉得哎、欸、这个小圆球真的非常的神似他们那个漫画里面的那种动画里面的那种，也是像是 AI 助手一样。那这个小黄球呢就也是让大家看一下原厂的介绍影片吧。好，那对于这种 AI 管家，我觉得就是大家都看到这种介绍画面里面有说、哦、它可以侦测你的一个状况啊，可以帮你喂宠物啊，帮你跟宠物玩啊，然后随时帮助你有一些工作上的事情啊，但我觉得这种东西就是你实际拿到手你才知道它好不好用。那接着呢他们讲说三星要推出新一代的 Big Spork， 就是旗舰的冰箱，那它会有一个32寸的资讯面板，同时搭配新的 AI 晶片跟内部的摄影机，它可以侦测出你现在放进去的是假如说苹果啊葡萄啊各种各式的食物，那同时呢你可以去设定一个这个食物的到期的过期的时间，就是它到时候就会要过期的时候都会提醒你说哎、欸，你这个食物要过期了，你要赶快把它吃掉这样。所以这个技术呢可以让你说你更清楚你的冰箱里面现在有什么食物，那他们哪一些是快要坏掉的，那你赶快把它吃掉。所以呢他这边又再次的强调说，如果你减少食物的浪费，其实你也是做了环保。为什么？因为你在养任何，就是假如说你养一头牛啊，它要吃很多的这个牧草嘛，然后会排放出很多的碳嘛。所以呢如果你今天把牛肉就是一整盘的丢掉，那其实你也是不环保这样子。好，那接着他还要讲说他们推出了一个新的电磁炉，就三星其实有做这种电磁炉，然后它新的话会做一个超大，就是可以容纳假如说4到5个那种炉位的感觉。那它上面还有一个7寸的萤幕，可以让你去看你的电子菜单哦、喔。但这个台湾应该是不会引进。那后面要讲说洗衣机用上 AI 技术，就像我们前面讲到的，它可以自动侦测你放什么纤维的衣物，放的衣服多脏，它去做自动投洗剂以及设定这个洗净时间的部分。那也是让你的这个衣服可以洗得更干净，然后也是对地球来讲是更环保的。最后他要讲说还有一个新的这个AI 的扫地机器人、喔、就是新的一个扫地机，那他要讲说他可以侦测假如说有阶梯啊，或者是假如说有毛毯啊，他可以自己去侦测说哎、欸，自己决定说这个高度是我会不会卡住，还是我要回我的充电站，那甚至像居家的一些电线啊线缆啊，还能自动的判别，这个也是要等食物到才会知道到底有没有那么神奇哦。然后接着他讲说他们还出了一个第三季还第四季吧，要有一个 Galaxy Book 的第四代 Galaxy Book 4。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大家就可能比较不是关心的重点，因为就是笔电嘛，这种很多品牌在做竞争，那尤其我觉得现在又是玩游戏为主的时代，所以这个就比较没有人关注。那接着他讲说他们系列的 Galaxy 的那个手机啊电脑啊会跟微软合作，他就有这个 Copilot 的功能，所以呢你就可以用他旗下这个Office 的东西，然后你一样可以跟他去做一个算是合作，跟就是让你的工作更有效率啊这样。但是其实虽然讲了那么多，但是我现在用 Excel 还是用非常原始的方式去在做这样子，也许应该找个时间学习一下一些 Excel 技巧，就其实有很多像 Excel 或像 Word， 它是有非常多的功能你都意想不到的，那学这些东西其实是可以提升你的一些工作效率。好，那接着呢他就请他们底下这个 哈曼的车用集团哦， Harman Kardon 大家要知道不是只有做音响，其实他们后来还要转型做一些其他东西哦。那这个 Harman 的车用集团他要讲说他们三星哈曼呢现在有做这个脸部辨识，就是那搭配这个 AI 技术之后，你在开车的时候假如说你的眼睛东瞄西瞄啊，它就提醒你说你不要乱瞄，或甚至说你的手有没有放在方向盘，或者你虽然双手放在方向盘，你的双眼也看着前方，但是你在发呆或者是你没有专心，那它也能辨识的出来。那接着就是说他们全新的一个抬头的显示，那我这边看就是说它就是会有呈现一些资讯啊，就是基本上现在这个新的一个时代，大家第一个强调 AI， 第二个强调就是
车用的一些系统跟市场。那我觉得这个也算是给大家投资人看的一个过场。好，那最后呢，他们又回到他们的这个 SmartSync 的 A， 讲说他们 SmartSync APP 就是在进化，然后他又讲说他会推出一个新款的 SmartSync 的 AirTag 2。那接着呢，他最后就讲到说，他有跟这个车用的车子的厂商合作，假如说 Hyundai 现代，然后还有 Kia， 然后 Genesis， 他们去做合作，就是说 SmartSync 的 App， 它可以就是去控制车内的空调的温度，那以及呢，你可以透过车上的系统去控制你家中的这个三星的家电。但是我觉得，以三星目前来讲，它的家电就是比较少成。因为他家电卖的不多，所以相对来讲，你要推广这东西比较难。因为你要推广这个，你要必须要人家家里面都用到你的一个家电。相对来讲，我觉得 LG 是在这方面也许是更有机会的这样子。好了，那最后呢，就是再请他们的一个这个 CEO 回来帮大家做一个总结哦。所以今年的这个三星，我觉得他整个发布会下来，我看起来最引人入胜的就是他所谓的 8K。无线传输的一个投影机，那我关注的其实不是投影机哦，因为我关注的是这个 8K 的无线传输，就是你看隔壁的 LG， 它目前做到 4K 的无线传输嘛，但在三星这边，它在它投影机上面已经用上这个 8K 的无线传输，那就会让人非常，我觉得就会让人非常觉得神奇，说到底这个无线传输的一个时代。它到底可以做到什么样的程度，画质可以长怎么样，那就希望这个15很快的在今年的年中就可以来到台湾，让我麦斯音响来帮大家做第一手开箱。那这次的这个 CS 的展览会的影片就到这边，我是 Alan， 那祝大家这个新年快乐，有任何想看的想听的都可以在我们 YouTube 底下留言哦，我们就下集再见咯，拜拜。